你们俩我这挣点市场还是5万，我卖贵了。开玩笑，千万不要嘛！下回再算你几十万就就是你把少点了，整了不整了，你们谈的了要不烂噻。就是上去那边要找中介给他来。女儿，煮茶，我这菜不干了。我会的。我中成煮茶，中成盐巴，我中节。那5节？啊，100没得嘛？要的。他们那时候这个不得100嘛？那边你那边卖2个花个嘛？啊，多少块钱？啊，多少？俺还晓得拉得好吃。你会拉不哇？拉些嘛，少些嘛？你会拉点嘛？这大晚上的，老不忙直播去了哟，忙完又拿个点了，我让干点好去。今天多大起来嘛，可是没得啥子睡，还跟我娃儿吃，还是娃儿吃。昨晚没喊你个约会去啊？我来表弟，我带一个人睡，可是有点睡着了，那就这个我表弟。没有，我本来是什么东西跟约会去不，哎呦，不管是上在多少天都要的，而且男的是那一回。那就好噻，证明我来真的可以。你来突然间回去噻，他蒙古不来，现在来接你，接你之后再他约会去。真的，说起的，我这练2天之前练的差不多了，就跟整的花去了。对，这下来我整啥的样子，也就回家了嘛，也就做那些土豆味儿去嘛。这几天不在身边嘛，有点不习惯，没摸的，有点新鲜的。再说晓得练一直我水真的可以不，那是每天不我做呀。真的可以，老师真不可以嘛？硬是छो弟兄弟，每年的全是家人不喝了嘎，每年地口不赚了，硬是自己不加分儿，你所以要挑头发也是。哎呀，主要是那张妹儿夫妇奶奶这边老小老过嘛。管得了，讲了，这真的可以好。这样就有好多，不然你在我朋友那儿感情了。你那个可能还不得嘛？好的，老子要不得嘛，急啊不是？你不要一整想了，你让你哥哥来之后放松会儿，清静会儿，不是那在那我昨天吧，你老姑婆干嘛？比我恼火得很。干不得跟你们这儿一样的。你好不得。是也得要的，好吧？你跟我不一样。一样的，一样的能干，一样的。我的宝贝跳噻。宝贝跳。是哦。还有嘛，我刚才一道。哎，可是没事干也没拿块钱都不舒服。这两就这2人我牙齿，想是把娃儿送了，我来挣一下吧。妈妈又一遍遍的楼底下挣，喊我去挖花儿，那我可都要挣痛了。聊聊哈儿，我没来屋头的时候，反正我是早习惯好好享受。哦，来到这边真的太烦人了，现在像个富二代来杀不出的。喊你从那种远，你还是晓得来哦。喊你一来就来的，你可能睡不醒噻，你还睡醒了还是？一喊到我肯定要来嘿，不睡醒还不要来。不然睡醒还是要来。正常干嘛在起来了？3年瞌睡那么多嘛，看2年瞌睡没那么多。手脚开始还软久了，就轻半轻的。没有干啥子噻，年轻人的瞌睡本来就多点嘛，你媳妇平常都那么睡呢。么子还不出头啊？屋头我应该看到。还不出头还不出头，硬是昨天你挖块田挖3个，你出头表得还来的噻，不是把我来哪去了？好远几分路嘛，给老婆出头都让你弄半天捞起来，表得硬是恼火得很。你跟他路来哦，那些菜叶了，弄生了你看到不嘛？那边你就被菜叶了，菜子有点小，硬是作生喽。几家的捞起来，几家挖来嘛，看到是天是要变，整来栽结，一点事情都看不到。一个半夜跑去给耍起就耍起，并没想到说屋头有活路。
看到的，就该本就看嘛，都长弄高了。哎，脚娃栽嘛，脚娃栽噻。就是啊，我一想说，啥子人嘛，一跑起花去就不就想跑起花了。哟，今天你都算去就不花了，平时跟我说噻，你还说我说得多嗨，你就晓得了，嘎呀，今天你都。对啊，老妈，这就是日久见人心，啊，妇女尾巴终于就露出来了。一跑起花去噻，提都不提那花篮的事情啊。之前你说了，我还不安逸你，现在想想嘛，还有点不应该的。哎呦，啥子应该不应该哟？这次你晓得了。之前嘛，你就说是人家说得多嘛，其实为啥个嘛，都是为了你们两个人之间结了婚了，叫互相相助。你看嘛，这段时间正在是农忙季节，又要宰养呀，又要挖花种，又是整到脚泡手了，你搞都搞不赢的，去就不回家来啊。说句实话，有时候还不你关心的个嘛。就是啊，我都觉得我这回来啊，敢灌死酒，敢长脸了，硬是一点儿都不知好歹。那也没想到说有弄勤快、弄能干个老妈，硬是都不晓得说回来帮他挖旱，把菜叶几家子啷栽起，然后嘛，而且嘛，大家嘛都还有猪草洗喂嘿。哪有说四方八面几十年都晓得我能干，没那个不晓得我能干的。我说是为了个啊，都是为了你们，为了我儿媳妇。我希望儿媳妇今后走起出去跟我老妹儿一样的长得，人人可我好了啊，我心就安逸。就是。那遇到你弄勤快、弄能干的个老妹儿哦，简直是他喜欢的福气，还一点儿都不要珍惜。要是我是个女的，遇到你弄能干个老妹儿，起码睡觉都笑醒了，起码我还喊你多说得，多讲我得。这是晓得了嘞。妈，你给他打个电话嘛，喊他花来的喽，那都不搞不赢。洋洋哦，些啥子在的喽，不得喝你喽。给他打个电话，咋能花来不可能去干不鬼？啊，点儿算计没得，还有点小事情嘛，就朝娘家跑。那说家，没人单看那个什么，点儿家都没得。要么那么，你推荐我找一个嘛，等到那个边，找一个又能干又会算计的，一学就学会了。没那么快，老娘不是孙悟空，那是老娘是孙悟空嘛，那闺女变过出来，又乖又美又好看，啥子干的那些。老么你弄凶的哦，肯定得行，绑你身上哦。包在我身上，喝了搞了半天屋里一道牌。那我又不管哟。